好了，成功留下啊，肺上双肺炎症，然后在住院，又陪着俺爸来医院了啊。本来是咳嗽的，然后搁家里边给他挂针止住了，然后你看这2天又咳嗽不止了，就是一直咳嗽的还严重。然后给他拍完片子了，过会儿，然后1个半小时出结果。现在去大姐，先上你的房子，人家给人家3姐装床嘞，然后趁着这个间隙，给你咱一块儿让他过去送一把。对，反正这得1个多小时的，还得等。1个多小时。走吧。本来是不打算让他下来了，他非得嗷嗷叫，非得让上俺3姐那个房子里边看看啥样。看，晃脸。好，来。老天爷！走。你看，你习惯了呀。咱先别弄了，咱过来我就吃东西。其实还别说，这个房子里这个小区的绿化还怪好的。还行吧。咱爸知道在哪？在哪？看，咱二姐那次给他大姐带他来过一次。没下来吧？那来过，咱带着小孩去玩了，那还没装修好嘞。上次咱爸来，你装修没？没有弄好的吧？那现在好像没有。现在夏天的时候。真买完了真买完了还能加来吗？我买的是个布嘞，我不喜欢皮的，布嘞还便宜，知道吧？你姐装好了床，咱爸的结果也该出来了，到点了。爸，到时候我结婚的时候咱买一套啊。你看，其实俺爸还是心疼我的，他知道，他儿能不能买得起现在。咦，好了，咱爸哭了。你哭啥？这有啥好哭的？咱爸是感觉他没那个能力帮你了，知道吧？我才不懂他嘞，你看看不能提，那不是很正常吗？那俺买房子，俺没有靠父母啊，俺没有靠公公婆婆，也没有靠你干妈呀，你有啥不带劲的？你哪有啥啊？你也不靠父母的多的是，那你要是有能力都买，没能力咱再等等，是不是？对，你得相信点儿吧。走吧。不能说一换个口罩，换口罩扔，搁这里边。好了，成功留下啊，肺上双肺炎症，然后在住院。炎症太多了，主要是消炎都记得消炎症，但是事情不是很严重啊。然后但是在住院，得用那种系统治疗。那你推着咱爸先瞧，我去办入手续。我先去这了，你办住院嘛。好。啊。老天，你爷俩咋在这在哪？走吧，走上去，弄好了。走。稳定住了，针也挂上了。这2天老实了吧？这2天老实。这俺爸这个他跟人家不一样，他咳嗽的就也没有啥事，就是一个咳嗽，咳嗽成肺炎了。对。啊，搁这他给他住进电影院挂针。你这把抵抗力差不多。这2天不推着轮椅。你看咳嗽的。这2天听话。这反正最近这个10来天，你反正是推着轮椅，你跑不了了。啊。你回去。中午回去拿东西。啊，你回去。叫大姐过来。好，那走了哈。去吧。